边的嘴巴闭起来，来右边的这样子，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，右边的，待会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，它这个突突的往后，手要张开哦。左边的是左手在下，右手在上，哎，对，手要张开。来，我们来，跟你龙船来，右边的来，中间那可以再中。来，麻烦老师帮我看一下小朋友，来，右边的这样子来。我们有几位右边的这样好不好？我看一下，来，右边的这样子拿。家长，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。啊，宋主任，来左边哪边？家长，左手在下，右手在上。来鼓手，来，我们就听一下鼓声啊。来，预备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笑，比较快。啊，喂，小三2，危险啊！3哈，我们叫很小，30下就休息了，好不好？好来，好就准备来，我们准备来，老师你帮你去摆公告，好吧？来那个包包给我。来，那我们准备要开船的了哈。来，我们往两边坐，往两边坐。再右边他就转过去了。来看我，来5年级这边看我，5年级，5年级来，5年级看这里要去。来黄龙有没有2位可以过来？家长，这里1、2、3。那个后面云杰他们那边安全来，等一下，来云杰，你没坐独木舟啊？你没坐独木舟？谁要滑？谁要坐？没有黄龙，还有人，启明太重，谁想坐独木舟？启明来，黄龙啊，来，你坐前面。来，黄龙对。还有人要坐啊！这边来过来，你要坐这里。来，黄龙还可以在2位，好不好？来，黄龙要走过去那个空位。好不要，后面中间。对的。曹主胜，你要对让他过。我要跳下河里。来，老师，这个云姐，旁边可以吗？坐少奇妈旁边那个。加油，卡比！专业参加了。对的，我们等一下弯弯都是朝，来弯弯都是像这样，转过来，来，我会到头招的。来，你面向大家做。等一下你不管怎么样，那你要倒退你就，要滑就是2个方向，不要滑，不能这样哦，这样。